注意看，这不是玩具车，这是迷你工地的运输大片。老黄和小兰带着一车货和一颗不服就干的心，冲进了泥地副本。镜头一压低，泥坑一出现，味儿就对了。前方不是水坑，是打工车的成长型考卷。我没有陷住，我只是和大地建立深度连接。好家伙，这情绪价值给泥巴拉满了。兄弟们放心，我可是满载战神。你先别战神，轮胎已经开始申请下班了。让开，老员工来打烊。老黄一上桥，气质就不一样了，每个轮子都很有戏。我也能过，我真能过。你当然能过，只要你别把桥当成停车场。好不容易过了桥，这绝望的45度泥浆大斜坡又教老黄做人了。重载、泥坡、窄路、打滑4件套直接凑齐。这个就像热血片里的试炼关，过了叫成长，没过叫等救援。我感觉我还能再抢救一下。你不是还能抢救，你是已经进入全村围观模式了。我不是陷住了啊！世界毁灭吧，我累了。别急别急，我再给你加一铲，满载出发才有排面。先不装啊！不要啦！土可以等，兄弟不能等。我来了，停止原地内耗吧，兄弟。我真不是演的，这坡他不讲武德。别慌，挂上低速，方向稳住，我来顶你。你确定这招靠谱吗？放心，我可是工地救援队长。上去了，上去了，这波兄弟情直接拉满。好了，退回来原地待命。兄弟已经救上来了，任务继续。我带小弟走下一关。大哥，你慢点儿，我这轮胎上全是泥，刹车都带着土味儿。跟紧我，前面路窄，还有水坑，别掉队。收到收到，我现在主打一个听指挥。看好了，这段要贴边走，车身别晃，或不能掉。明白，满载过弯，谁晃谁尴尬。我过来了。不错，刚才还求救呢，现在都会跟对了。今天这成长速度可以进主角团。 Yes， 我可不想妙龄卡车命丧泥潭。黄头卡车刚刚才把小兰从坡上救成功，他现在和青头卡车运输满满一车泥土上路了。真正的工地队长，救援和干活两不误。